我的老天爷，已经想不到朱志新到底不适合什么发色了。张扬热烈的红发，下三白艳式，于良和脖颈的战损妆，帅得人一愣一愣的。染了蓝发，又忽然沉静下来，看起来更精巧易碎，多了几分悲悯世人的慈悲。洗褪色意外获得的粉发，惊为天人，站在瓢泼大雨中，确定不是台友男主？素颜黑发原皮，对着摄像头随便笑一下，也是被全网捞出圈的网课男神。长了这张脸，人生还能有什么烦恼？